这里是细说汉字第5集《鸟在天地间》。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看细说汉字其实要真正细说呀得到那个说文解字的那个课程里去看，这个是引发大家的兴趣。原来汉字这么有意思啊！这个鸟往天上飞，再也不回来了，这就是否定的意思，这就是不，因为它再也不回来了。哪只鸟哪天能自己飞回到你手里？不可能嘛！都是噗噗噗噗飞走了，再也不回来了。你体会它这个意思，你看着这个字，你体会这个鸟，你看它是这个形状你们再看这个，大家看我又画了一只鸟，看得出来吗？鸟头、翅膀、身子、尾巴，是不是像燕子一样，是吧？对。我现在我给它加上一横你们肯定还认得这个字。我们刚刚说过的这个字念什么？下边是个鸟，上边是个天。你看这两个字放在一起，是吧？是不是？好，注意我现在把它倒过来。这个字念什么？志。志。这个字念志。志是什么呢？来了，到了，对不对？我们常写这个字志。鸟飞，鸟在天上飞，从高下至地也，在天上飞，下到地面上来了。你看这是不是一个鸟？它下到下边这一横是什么呢？从一有地也，下边这个就是地面的。它表示什么意思呢？至也上面写着不上去而至下，它不上去了，它下来了，落地了来也，是这个意思大家看这两个字，都是在现实生活当中随手拿过来什么叫至？什么叫到来也。什么叫至？说那鸟从天上就飞下来了。你看，你们再看这两个鸟的形状有什么不同？仔细观察，这个鸟仔细看看不到尾巴，为什么呢？它使劲往上飞它要加速这个鸟呢，你看它这尾巴是张开的，你们坐飞机都知道那个飞机要降落的时候，那翅膀要张开，它增加阻力，它要降落了，对不对？这个鸟也要降落了，对吧？从天上它要下来了，所以它这两个尾巴就要张开了。跟这就不一样，这个是往上走，这个是降落。这个鸟也要降落了，对吧？从天上它要下来了，所以它这两个尾巴就要张开了。跟这就不一样，这个是往上走，这个是降落。细微到这个地步这是古人造字从天上吱就下来了。什么叫来也？吱，下边这一横是地。这是汉字我们大家多读这个说文解字，多看这些小传呢，就能体会到是这么回事在远古的时候，人们看到这样的字，他一下就能明白你看这鸟下来了，下边是地面，
来了，那个走了再也不回来了，不。哎，这不下边加张嘴，这就是什么呢？否定，口上否定，不通，否，不否。哎，看这个字的形和他所发的音和他表达的意思一点不差，这是汉字的特点。哎，你们看这三个字，你哪儿少一点哪儿加一点都不行，它精确到这个程度。我们再来看，还是这只鸟啊，这是鸟头，这是它的身子，这个字大家要这是它的翅膀，上面这是什么？这一横是什么？注意看，再加一横，上面加一横，下面再加一横。告诉大家，这一横啊是地，上边是天，下边是地，中间有一只鸟，这什么意思？先说这个字读什么？批，批是什么意思啊？这个字我们常常这个写呀，批这个字的意思是大。什么叫大？辽阔、宽广无际、一望无边。不让你们造这个字吗？怎么才能造这个字？天地之间，这鸟你飞吧，你飞它1年，飞它10年，太大了。这个意思，就叫大。你看，天地之间有一只飞鸟，飞去吧，飞累了落到地上再飞。只要你在天地之间，那个飞翔，假如你是这只鸟，你想想，我们坐飞机有这体会啊，我有这体会。往窗外看，中国真大呀，它飞3个小时还没飞到。那鸟也是这感觉啊，它在天地之间飞，飞了一辈子，飞不到头，说明什么？说明什么？大，对不对？我们现在就批，是吧？大的意思。我们看了这些汉字常常看着他发呆发愣，为什么呢？太有智慧了。你说表达辽阔无际天地之辽阔，一横两横，天地出来，中间给你放只鸟，这就是大。要体会汉字的魅力，体会其中的意趣，跟任何国家的文字都不一样，其他民族没有这个你看我们今天这几个字是吧，都跟这个鸟有关系。你看日常生活当中随处可见的，唯有圣人能造出来这样的字，有这种智慧这期节目10分钟说俩字我们给大家推荐《说文解字》断注，有机会大家一定看看，这是真正的学问。学汉字必须得从这儿开始，你看了这个，你才知道中国人的智慧传统文化的魅力不可思议，传至万代，人们看了之后还会会心一笑，真是太了不得了。
这堂课我印象最深的就是批这个字。之前老师让我们造字，让我们造一个就是能够表达出一望无际无量无边的字，我怎么想也想不出来。之前我们想的就是说，一开门看到一个大山，两手一插，哇，这就能代表一望无际的意思。你这声音都是小狗的叫声。可是这么不能代表一望无际是。然后后来仔细想想，这个见到坏人了也会两手一张所以这个字就根本就是不可能能够表示出来一望无际这个意思的。就看了这个，我也没想到古人竟然会用天地中间再放只鸟，就能够代表一望无际无量无边。而且这个举例子你很容易去体会到，就很容易去想象到，对，就让别人印象很深。就老师讲完这个字之后，基本上你这一辈子也忘不了了。这是我最大的一点感受。尊敬的世界各地同学，大家好，本次节目已经结束，让我们以无比感恩的心，感念中华先祖、人类先祖对后代子孙的挚爱，感念古圣先贤的伟大教导，感念敬爱的导师半个多世纪以来的慈悲教诲，感念所有授课老师孜孜不倦的教化，感念国家和君主的培养护佑，感念父母家人的养育和关爱。天地君亲师，恩德永不忘。我们愿意所有的讲课、听课和修学的功德，全部回向给天地君亲师和一切众生，祈愿奉持经戒，喜心易行，国义秋聚，弥不蒙化，天下和顺，日月清明，风雨已时，灾厉不起，国风民安，兵戈无用，崇德兴仁，务修礼让，国无盗贼，无有冤枉，强不凌弱，各得其所。我们也再次感恩您的共同修学，恭祝您60吉祥，道业早成，阿弥陀佛。